送你一台宝马750，千万别收！它搭载的是 4.4T 3涡轮增压的发动机，这一款发动机漏油漏水是标配，烧机油是常见病。它有3高：水循环温度高、机油温度高、机舱温度更高，而且拆出来很费时间。你要换个水管、油管，可能就要把发动机落下来，你才能换。那真的不是一笔小费用，估计1个月工资不够。想玩老车的，搭载 4.4T 这款发动机的，不建议配。那像这台发动机啊，拆出来1个月加2升机油，你想什么概念啊？到我们手里呢，简单啊，超声波清洗，配一套大修包，清洗干净了以后，一人一机，一次搞定。4.4T V8大心脏啊，一次搞定了！来，启动。呼啦呼啦开回家吧。